健康2.0，我是大家健康的好朋友郑凯云。今天要告诉大家，可能有人一辈子都不知道自己的脑中有所谓的不定时炸弹，而这个不定时炸弹呢，根据国际的统计，可能大约50个人当中，在美国是50个人当中就有1个可能有这样的不定时炸弹，就是脑动脉瘤。如果它真的爆发的话，那有1/3的人会到院前死亡。我们要怎么样知道我们自己的脑中有没有这样的不定时炸弹呢？又要如何去拆弹？这是我们今天的重点哦。那么，其实最近会让大家关注到这个议题，是因为日本的这个女歌手，她其实在直播，就直播的过程当中就很怪，就开始打呼，而且是很大声的。是啊，你知道吗？这个直播就是千奇百怪嘛，有吃东西，也有人表演、睡觉，什么都有。但是这个有特别，为什么要特别拿出来分享？他是在当天直播的时候，经纪公司啊、唱片公司还有他个人就说：“来，粉丝们，我们今天要唱歌哦。”是日本的一个女歌星，她是要直播唱歌哦。可是怎么一直听到打呼声啊？嘿呀！怎么会奇怪？但是眼尖的这个观众啊，就马上打电话给经纪公司说：“这个不太像吧？这新噱头或是新的梗也不是这样的，那个感觉不太像。”那经纪公司就想说：“是吗？”也越看越奇怪，马上到了现场呢，发现人不对劲哦。你看一开始还以为是新的梗对，因为没办法嘛，直播现在大家都会玩噱头嘛。也许他说啊，我来表演打，没有这61岁也看起来也不像那么浮夸的人嘛。结果到了医院之后，你知道这是1月18号哦，1月19号，据说你看吧，送到了医院，马上就抢救。1月19号应该是宣布状况啊，结果不是哦，离世了。那他的经纪公司跟每个都讲说，怎么可能？直播前看他也没有什么特别的不舒服，也没有讲怎么样，怎么这样子1个小时就不见了，人就走了？原来是什么？蜘蛛膜下腔出血。那因为可能是昏倒的时间太久了，因为大家都以为是梗。那我们现在要讲的是，他是这个不幸造成了我们呢有一位这位24岁的这位小姐，她就幸运多了。她其实就是说，其实最近这半个月来啊，头痛头痛也就算了，还越来越痛。而且你知道吗？她是一个很有责任感的人，刚好痛一痛之后呢，过一下就好了。她想，好吧，那我就请假几个小时，就再去上班，反反复复，就在过年这个农历年前就放假前啊。突然这个不是只有痛哦，还痛到这种手足舞蹈想打人呢，而且重点还抽筋了15分钟啊！其实他就是因为这个抽筋的这个动作啊，让他旁边的朋友吓到了，赶快叫救护车送医院。那因为有主诉这个症状啊，马上立刻检查，马上电脑断层，发现也是一样，右脑的这个脑的动脉瘤啊大出血。对，那我们马上用这个手术把它夹起来，然后治疗。你知道吗？其实有合并这个脑抽搐的这个动作啊，对我们的死亡50%以上，它真的是倒过一截，太厉害。好，所以其实这个脑动脉瘤，刚刚为什么说是不定时炸弹？因为不知道什么时候会爆。那爆的时候，有1/3的人真的是到院前死亡的。那我很好奇，为什么以这个日本歌手来讲，他会打呼啊？直播当中突然打呼起来。对，我知道脑血管疾病大家都很怕嘛，但这个蜘蛛网膜下出血，这是其中非常凶狠的一种脑血管疾病。那我们知道说，可以看一下下一张嘛。其实我们的那个脑膜上面其实我们有3层，最外面一层叫硬脑膜，中间叫做蜘蛛网膜，那最靠近脑部的那个叫软脑膜。那我们平常其实大脑上面没有什么神经，所以上面的大脑本身出血其实不太会痛。但是这个蜘蛛网膜上面有非常多的疼痛的神经，所以当它这个血管破裂，这个血管刺激到这些脑膜的时候，其实那疼痛是非常非常的强烈的，这样。所以大家可以看说，其实它这个下腔出血常见的症状就是爆炸性的头痛。很多人他形容都说，它就像雷击一样，像是被雷打到那种疼痛。对，但出血量如果稍微多一点，那脑压上升，它会有一些畏光的、恶心、呕吐啦。是。那再多一点量的时候，他可能会失去他的意识。那这个歌手为什么？对，为什么他是失去意识才开始打呼吗？对，我相信是这样，他的意识状态已经改变了，所以他已经没办法去控制他这个呼吸道的这些肌肉的张力，所以造成了一些这个呼吸道的狭窄，产生一个打呼的动作。当然也有可能他本身呼吸道都狭窄。我们知道说，其实这个容易打呼的人，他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嘛，呼吸中止症其实也会导致这个动脉瘤破裂的机会会增加。那其实这种出血它不是只有动脉瘤啊，其实有些人是外伤性，比如车祸撞击啦，或者有些是动静脉畸形破裂。不过我们今天主要谈的是这种动脉瘤的破裂。那除了这些症状，其实有时候它也会有一些蛮奇怪的一些表现。像我个人有一个案例是蛮奇怪的，我碰过一个40岁的女性，
那他在家里做家事的时候啊，本来都好好的顺利的在做，突然他就感觉好像有点不舒服，所以他就回去这个客厅那边坐一下，没多久他就倒下去失去意识了啊。那后来他是来得很快，人会瞬间失去意识，非常的快。那他家属当然就赶快送医院嘛。那到医院发现说，他意识状态不是很清楚，还稍微有一点反应。那他呼吸非常的急促，心跳非常的快。那当然急诊马上帮他做检查以后，发现说，他这个肺部有水肿的现象。然后这个抽起来这个心肌酵素也有上升，然后他半昏迷当中，他也指说，胸口非常的不舒服，所以这当然大家会想什么？心肌梗塞。心肌梗塞，所以大家也是那么猜啊，就一抽心肌酵素真的是有稍微上升，但是后来就发现说，他们去帮他做这个超音波，发现这个心脏的形状变得怪怪的，它像是一个章鱼状的形状。就是说它的心尖是扩大的，然后接近这个大血管那边反而是收缩的，所以它像是一个气球这样吹起来。那这个有一个特别的名词叫做章鱼湖心肌症，或者我们叫心碎症候群。那通常这种会产生这种心脏的表现啊，都是受到强大的压力或身体有重大的疾病，它才会发生。那后来他们的家属就回忆说，他在走到客厅的时候，其实他有摸他的头，虽然他没有讲什么，他有摸他的头。是，所以这个急诊医师也很有警觉，说赶快排一个电脑断层，一看哇，真的是蜘蛛网膜下出血。所以他是因为蜘蛛网膜下腔出血才有那重大的心理的身体的状况，那导致这个心肌发生这样的变化，所以差点被误以为是心肌梗塞。那这个病人当然后来运气还不错，在加护病房住了一段时间，然后处理了他的动脉瘤。其实他是顺利的走路出院的。好，那丁医师你本身是外科，所以以这种来讲有黄金抢救时间嘛？那1/3到院前死亡很高，对不对？跟其他病比起来，其实说真的，所谓的黄金抢救时间，很多时候那个并不是非常准确。像刚刚讲这种很多是1/3，其实根本我们连诊断都没有就死亡。对，那有1/3是到院前去了之后。到达医院，然后我们认为他是蜘蛛膜下腔出血而死亡。事实上，只有1/3他有机会可以到达我们治疗的方式。也就是说，其实只剩下1/3的人有救得活。那甚至剩下的这1/3里面只有1/10的病人可以慢慢的恢复正常的生活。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可怕的一个疾病。那像天气很冷啊，虽然说现在已经春天了，可是春寒还是让人觉得很冷，这个是不是也是一个比较需要注意的因子？因为跟高血压有关。其实我们讲的温度其实我们最怕的反而不是温度很冷或者是很热。其实很冷很热当然是很不好的。其实我们最害怕的是变化。像我们现在换季就变化大对，所以春夏之交也会然后夏秋之交、秋冬之交，尤其现在我们冬天要转春天了，你衣服不知道该怎么穿。我们进了房间里面都是暖气，因为现在6度、7度、10度，那我们放暖气，然后一出去又冷，所以整个身体的状况，他的血压、心跳啦等等完全失控。对，失控之后，运气好的就是它可以控制下来，运气不好的血管一破，蜘蛛膜下腔出血。好，那巫主任，请问这个中间有过程的吗？因为我印象很深，赵建明的哥哥赵建勋，他前一天头痛，他自己本身也是医师，但没有警觉，他就吞了一些止痛药，就隔天后来就发现他人就走了嘛，然后才知道说是脑动脉瘤破裂，所以代表说如果观众朋友发生了某一些状况，有警觉的话，其实不会进展到那种大破裂嘛。对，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图就是说我们这个动脉瘤啊，它是一个膨出的血管嘛，膨出血管，但是它因为像刚才讲的一些天候的改变啊，你突然用力啊，做剧烈的运动啊，所以导致这个血压比较大的变动，所以它产生了一些破裂。那破裂当然大的，就像刚才讲，那1/3可能就直接就当场就走掉，那根本没有救的机会。对，但是它小出血的时候啊，就这个血管这个血液去刺激到我们这些脑膜，那造成很大的疼痛。它有时候是反复性的出现好几次，它痛过以后，哪里痛？头痛吗？对，就剧烈的头痛啊。然后他可能过一段，因为出血量不大嘛，所以这个血液被吸收掉之后，又没症状。那下一次又小出血，他又剧烈头痛了。哇！那这种当然可能没事啦，就是他可能就没有发现。但如果出血量大一点的时候，其实我们最怕的是后面产生这个问题。
好，这些血球它会刺激到我们的脑血管，是，哦，那我们脑血管它会产生一个叫血管痉挛的现象，那痉挛的情况之下，其实它是没有办法正常的供血的，哈，所以它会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血管变得突然窄了，然后有点扭扭曲曲的这样，因为我们血管上面其实是有肌肉层的哦，它受到这些刺激，它会收缩，那这个收缩大概会出现在3到14天，平均大概1个礼拜有可能会出现。那收缩厉害的时候啊，其实脑血流下降，那它会进一步的会引发这个缺血性的中风。那有时候都是非常大范围的中风，甚至也会引起死亡这样。所以它是有过程的，变成说大家突然感觉到一种从来没有痛过的那种爆炸性头痛的时候就不能轻忽，是不是？这个时候要到哪里去看？是急诊吗？还是到你们神经内科啊？到医院啊。如果说他症状不明显，就没有到那么紧急，但是他会到神经科或神经外科的门诊去看。好，那其实它会有一个特征哦。什么特征？这种出血啊，它脖子会僵硬。脖子会有点像脑膜炎那一种脖子僵硬，所以你去凹他的头啊，其实他会非常的疼痛。他会自己知道硬吗？还是说我们凹不下来而已？有些病人会讲说他觉得脖子紧紧的，好，但是我们去凹的话，其实我们正常人其实下巴大家可以凹凹看，对，你下巴应该可以碰到前胸。这些人哈，你去压他根本不让你压，因为他一下去就非常的疼痛。哦，他头完全没办法往前，他会非常痛。对，你去压他会抵抗，因为头会很痛这样子。哦，对。所以如果头痛加上脖子没有办法往前，就赶快去。对，那通常如果这个医师如果怀疑的话，就赶快帮他安排检查，说到底他有没有这个脑部的血管瘤，那进一步的治疗或许可以避免后续的大出血。OK， 好，那吴医师刚提到说跟血压非常有关，以中医来讲的话，有什么方法可以稳定血压？对，这个我们稳定血压，其实有一个叫胃经，一个叫胆经。那大概在我们的我们这个腓骨还有这个胫骨中间的这个叫胆经，然后在胫骨前面旁开这个一个横指的地方叫胃经。那其实我的研究里面，其实足三里跟阳陵泉，它其实是降血压最好的穴位。可是呢，因为我这样子教，其实观众朋友可能会不清楚，所以很简单，你只要从这个骨头到这边的骨头这一区呢，它都是属于胃经跟胆经的部分。而且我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一个方式，比如说我们坐在椅子上，然后脚稍微用一个垫子稍微蹬一下，你不要这样子哦，头这样子，的血压反而更高了。所以你这样子坐着，然后前面放一个小拍这个地方哦，拍我们这个胫骨到腓骨外面。比如说我们之前有流行所谓拍胆经，其实我们这个时候叫拍胆经跟胃经同时，我们用这个手用这种形状，然后两边一起拍，然后用一个凳子稍微把它垫高一下，从上。所以你说两脚要一起两脚可以同时拍，不然你也可以右脚拍完拍左脚这样子，两脚同时拍，这样子从上到下拍下来，从上用刮痧的也可以，但是刮痧大家一定要小心，大家每次都来跟我抱怨说刮痧以后，吴医师你教刮痧以后全部都破皮了，所以刮到成粉红色，不是刮乐呢，不是刮到破皮好不好？刮到成粉红色就可以了，不然你就用拍的记得由上拍到下。这样就很好的一个调控血压的一个方式。那这是平常用还是量血压的时候量到高的时候？平常其实就可以保养用比如说她老公在骂她的时候很生气，血压高起来，这个时候你就跟说吴医师说这个会降血压，顺便在她老公的脚上面出气一下，这样子。对，这也是好方法。不是拍头好，刮回来之后来看那么到底如果说我们这个脑动脉瘤有这个不定时炸弹，我们要如何来发现它？而当发现它之后，又要怎么处理呢？难道真的要把头骨给锯开来处理它吗？其实，在医学上有一些处理原则，但是你必须先知道你到底有没有，到底要怎么样知道呢？马上回来。不定时炸弹真的好可怕，好像随时会爆掉一样，而且这是真的会危及性命的。到底要怎么样知道呢？还有像丽华，你最近刚好在医院遇到了一个患者，就是破裂了。我真的都在想说，你们是不是有跟这个沟通？每次要来上节目的前几天或前个礼拜，我就一定会接到那个案例。然后各位，这个案例就是活生生的案例，他还蛮好玩的，就是56岁嘛，男性，然后送到医院来，那儿子呢就只会讲就是他的身高体重。然后什么再问他也不知道，就知道他说就182，82公斤。然后呢，就平常就是没什么不良嗜好，就喜欢抽烟喝酒，饭前习惯旁边配一杯酒，就这样子。那我们就说，那为什么会送来啊？问你好像都不太清楚，怎么这个那么清楚？说就准备要吃饭啊。
酒就这边倒到一半呢，我爸爸就好像丢搞一样，开始动来动去啊。然后我妈就在那边煮菜的时候，你爸在干嘛？就看他在好像丢搞这样，像 key 档一样。所以他们以为他中邪。对，然后想说他是在讲电话还是看什么在玩。然后突然呢，炒菜炒一半的时候，儿子就拿出来就跑进去跟他说：“妈。”爸爸现在安静了，变成趴在那里睡觉。说饭还没吃，酒还没喝怎么就睡着？他现在是有多累？然后就没有理他，就继续煮饭。煮完之后端上来就开始叫他说：“叫不醒了。”整个人就叫不醒，那爸爸那个家长就吓到了，然后他太太也吓到，儿子就赶快叫救护车。送来的时候，因为已经血那个瘤已经破了，然后血太多，所以我们就变成先引流。所以先引流，然后呢，隔了第3天是我接的，就等他降压要血稳定的时候，然后做的高阶的摄影，然后定位点到了，我们再进来把它夹掉那个破的地方。然后呢，这个病人很可爱，就是我们其实也很关心啦，那就问他说，病人后来怎样？他说，醒来一直问他儿子。我不是在吃饭喝酒吗？怎么变成在病房？我不是在吃饭喝酒吗？怎么会变成在病房？所以他的记忆就停留在吃饭那个刹那。是，那你看这50几岁就会发生这样的状况。那我来讲一下，真的生病没有分年龄，肿瘤它什么年龄都找。我们来讲一个这个40岁左右这位小姐，脑动脉她其实呢，算是怎么样，也是因为头痛嘛。那我们刚刚讲过都是头痛的问题。那其实她刚开始是因为头痛，然后去做了检查，结果呢，医生跟她说还小观察。结果现在的头痛已经比之前还要痛，他想一想，不对这3年前不是说有1颗吗？还是去跟医生讲一下。医生说，3年前有，对，我们赶快追踪，一看跟着年龄也长大了，所以还好他知道之前3年前就已经知道，才能够及时的做。所以他就是因为及时又有警觉性，又马上讲到重点。头痛，然后呢，因为3年前的血都一检查，医生说我不行长大了，可能要来做手术了。所以呢，他就立刻呢，我们就用了这个微创的手术呢，把它引流出来，然后把它做了控。3天内，就回家就恢复了正常生活，算是警觉性高很好的案例。那另外一位呢，也是很幸运的案例，他呢其实就是62岁的嘛，那我们都常讲嘛，退休前好好的做一个健康检查，再决定要不要退休啊。然后就检查，然后就想说，那我就安排高阶一点，对不对？要么就做好、做高、做满。这高阶里面居然发现有1颗肿瘤，才0.9但是医生跟他说，你不要小看0.9，他可能随时破掉就要你的命哦。他说，那不要好了，我们还是赶快的做手术。因此呢，他就是刚刚我们讲的定位好、完整之后呢，把它用夹子把它夹住之后呢，也是很快就出院，目前恢复很好的生活。OK， 好，凯云跟大家讲一下，这个脑动脉瘤呢，基本上就在血管，有点像这张图吧。血管当中有膨起来的地方，所以它这边的血的，应该说血管就变得特别薄。那压力大的时候，有可能就会破掉。所以它不是在哪一个地方长一个肿瘤，倒不是那个意思，是因为血管膨出来的一个状况啊。那像丽华刚刚讲的那个例子，为什么那个人会像中邪一样出现了一些反应？我想是应该意识状态改变。你看他后来就昏迷掉了。对。所以他在意识昏迷之前，会有一段时间会变得比较混乱那就像刚才凯云讲的，它就像一个气球这样吹出来，所以它不是一个。其实这张图就很清楚。对，所以我们有时候常常讲到这个动脉瘤大部分的人都会把它想成说，是不是像其他肿瘤是1颗肿瘤？但其实不是，它像一个气球状的结构。那的确发现是蛮难的那临床上面我们常会看到，就是说，除了刚才前面讲它小出血，让我们脖子僵硬，我们会怀疑到说，是不是有小出血过？另外就是说，这个有时候它是因为够大的关系，所以它压到了我们在颅底的一些脑神经。像这边这个案例就蛮有意思大家可以看一下右边那个图。你看这个人他的眼睛是不是怪怪的？对。像最上面那张图，他是眼睛是正视前方，那大家可以看到说，他的眼睛是偏向一侧。而且他的眼皮是下垂，在左眼是有这个现象。那如果我们请他往右边看，其实他的左眼是没办法往右边看的对，他还是往前，这边往右边了。那往左边看，看起来两边就可以往左边看。那其实这个在我们神经学这个神经科医师一眼就看得出，这是第3对动眼神经的麻痹。那这一条神经会受到这个动脉瘤压迫的机会是最高因为它旁边可能就走了这个后大脑动脉啦。那这个它大部分就是在这个血管交叉的地方有血管膨，那膨出过大就会压到这个第3对脑神经，造成这个神经的病变。那像这种有症状都还算是幸运的，就最怕根本没有症状的那一种。是。那一般就是靠什么样的健康检查可以检查出来？一般来讲，我们可以用核磁共振，我们现在所谓的 MRA。是可以来做。像刚刚那个丽华所讲的那个 case， 在那边丢高有可能就是额叶那边受到出血，然后出血了之后，额叶是管所谓我们的意识啦，然后情绪啦，是讲说甚至所谓的
behavior 行为，那这种就很容易发生。是，所以任何的状况都有可能。那如果说我们再这样看，因为常常我们都会发现，在做健检的时候，发现我有动脉瘤。那动脉瘤如果很小的话，其实大家这个就是重点了。到底发现之后怎么办？对，因为有的人发现他很紧张，就觉得啊，我的头脑里面有不定时炸弹啊，更紧张，血压就更高，所以处理原则。其实我要跟大家报告的就是说哈，其实有的时候很小的动脉瘤，它未必真的就是动脉瘤，它很有可能是什么？我们在做检查的时候，因为现在检查太敏感了，是，然后那个血管稍微凹一下，看起来像碰起来。所以它看起来好像是个动脉瘤，所以它在0.5公分以下的话，其实我们会建议要观察。可是如果说你看到的是0.7公分到1.2公分，那千万就不要等闲而视之。0.7大家以为很小原来在这里已经算很大了呀。那表示它真的是应该有一个动脉瘤。哇，这时候最好建议是要做处理。那如果大于1.2公分或者2.5公分，事实上我们叫做2.5公分以上，那个已经都叫做超级巨大的那种肿瘤，那很多甚至手术的危险性是非常非常高，我们千万不要等到那个时候。就像刚刚讲说3年，对不对？对。其实我们的建议是，你如果真的有一个不定时炸弹，假设啦，因为有的时候0.5公分以下，我的建议是最好半年到1年，你至少这个时间你要做一次检查，然后做个比对。有很多时候就是这一次看起来有，下一次搞不好原来只是个假乙，大家就放心了。好，那如果说一直都有的话，那就真的要好。所以0.5公分以下观察，那0.7公分以上要处理尤其2.5这个破裂几率高达40%，那怎么个处理法？把头给打开吗？其实在过去的话，我们只有开刀一途。对，我们只有开刀一途。那开刀跟现在的话，我们现在有另外一个方法叫做栓塞。栓塞的话就是类似像做那个血管那个导管的方式进去，然后到达那个动脉瘤所在的地方，然后去装一个东西，然后让那个地方产生血栓。血栓之后呢，它就不会再出血了。那开颅的手术的话，基本上就是把它打开，找到了那个血管瘤，然后把它夹掉。对，这个是2个比较常见的方法。那我们常讲所谓血管的导流管的这种，常常是在处理你真的实在太担心了，然后我们又发现它是有一点点碰起来的时候，我们可以去装一个导流管。那请教一下，如果栓塞跟导流管，它需要住院几天？这个要看病人的状况。真的一般来讲的话，我们要看状况。那当然，因为我们在台湾真的很方便有的时候当它比较稳定之后，我们再让它出院会比较好。那很多人在说，那我到底要选择开颅还是选择栓塞？其实是要看这家医院那个医生习惯做什么。了解。其实2者方法各有好处。举个例子来说，如果你是出血了，然后发现了动脉瘤，好，那这时候你用开颅可以把血水流出来，反而是比较好。但是栓塞当然没有伤口比较好。OK， 好，也让大家至少心里头知道，千万不要遇到啦。那遇到的时候也知道到底该怎么处理。至于饮食上，我们请到雷神主厨。常常提醒大家，早上就要量血压。那很多人想说那到底早餐要吃什么嘞？对，我早餐呢，像我喜欢的话，就有点像那个吃早午餐的概念，做一点像西餐的感觉。所以我今天要做这一道呢是元气的早餐包。首先呢，我用这个呢是洋葱面包啦。现在洋葱加上面团呢，跟杂粮做成像杂粮面包一样。是自己手工做的，不是买现成的。你做的？对，我手这样揉然后好当然有机会的话，我们再教大家怎么做这个面包。一样很简单，我要把面包呢烤得松软先把这个面包的部分呢放在这个锅子里面的平底锅，那下去呢稍微用一下松露油呢，就把它煎一下。好，今天雷师傅做这个早餐包呢，它是用德叔饮食的概念对，我先请教吴医师，为什么德叔饮食被认为可以控制我们的血压？对，德叔饮食我们叫 DASH 那 DASH 其实就是当初在1997年这个美国国卫院它所推出的一种饮食的建议。那是希望说透过这种德叔饮食可以让大家血压可以控制得更好。所以它主要推崇的就是说我们要多蔬果。多全谷类，然后那有一些这个坚果类，然后有一些鱼肉或者是白肉类，
那这样可以让血压的控制更好，让心血管疾病可以得到更好的控制。好，好，那第二个步骤呢，我是先把锅子呢稍微热一下之后呢，先把这个鲑鱼哦，没有放任何一滴油的情况下，先把鲑鱼的这个鲑鱼肉呢放到锅子里面呢，去把它逼出这个油脂，稍微去给它翻炒一下。那在翻炒的同时啊，你可以先把这个紫洋葱的部分先放进去。好，我们要让这个鲑鱼的香味跟紫洋葱的香味呢，完全是 mix 在一起，就是让它结合在一起。我去给它做一个拌炒的一个动作。雷师傅，你刚刚在烤面包的时候，对，加了这个油，对，你是为什么要淋在上面，然后再用锅盖把它盖起来？淋上这个松露油，第一个是增添它的一个香味，那第二个呢，我们用这种热气呢，油的这种热气让面包呢更软。更软心更好入口，而且呢，你把它放这个松露油下去之后呢，其实让味道其实是非常加成的好，那我们现在呢，把这个鲑鱼的部分呢，放到锅子里面去给它炒到呢，香味适宜，让它完全呢是有一点恰的感觉那这时候呢，我们要把它放什么呢？先把它放一点胡椒盐，就把胡椒盐呢全部倒进去，倒进去呢，把胡椒的香味呢就把它炒出来，对。另外，你在这一道还有用了像豆腐哦。对，豆腐是把它弄成豆腐泥。对，然后另外有番茄、蛋、小豆苗哦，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这个燕麦。讲说要吃全谷类，而且很多人早餐吃燕麦吃到都已经不知道怎么变化了，所以今天雷师傅特别教大家变一下。对，我们把它放燕麦，等下放燕麦下去呢，其实它那个吃起来的饱足感也会非常丰富好，我们现在呢把这个鲑鱼呢稍微在锅子里面呢稍微停留一下之后呢。面包这边呢，我们也来关心一下。打开之后呢，整个那个味道呢，我们整个松露的味道跟面包这个味道呢，都完全出来。然后把它翻之后呢，看到这个底部有一点像焦香的感觉之后，好，盖起锅，关起火源呢，让它在锅子里面焖一下。那另外呢，我们把这松露油的部分呢，完全加入鲑鱼里面。哇！对，把它完全加入鲑鱼里面。这时候呢，一样，我们把番茄的部分呢。一样把它放进去，放到锅子里面之后，就给它做一个拌匀的动作。OK，炒一炒呢，哇，整个那个松露香味呢都非常香，然后整个松露香味出来好，接下来我们把燕麦的部分呢，先把它放下去，跟鲑鱼呢炒在一起，让它有点泡软的那种感觉。你用里面现在的一点点的汁液来泡它，对。其实呢，我们等一下炒起来这鲑鱼呢会非常好吃，而且干干松松的，非常棒。好，接下来我们要把蛋的部分呢放进去 ，OK， 蛋的部分把它打碎。好，我也问一下吴医师，像你自己呢，你自己有什么样的好方法呀？这个是我的秘方，其实我常常喝，因为我们这个叫血管弹性血氧方。所以我用了这个黄芪跟党参。其实我们长期喝黄芪、党参的时候，我们血中的氧气其实血氧量会增加。比如说血氧太低的，你长期喝一阵子，你再去测的时候，它真的会升高。另外一个就是补血的，像当归跟红枣，它是补血的作用，让血中血液可以供应到其他的地方。另外用活血的川穹、赤芍、桃仁跟红花。那川穹呢，它可以把这个血液循环呢引到这个脑部的地方。那红花呢，它不但引到脑部，还有引到心脏。所以一个血液循环、血管弹性，还有血中的氧气。所以其实呢，这一帖方呢，我还教很多人，它可以预防心肌梗塞跟脑部的血管的疾病。OK， 所以今天吴医师的压箱宝告诉大家喽，稳定血压，然后让血管保持弹性，甚至血氧提高的。对。那雷师傅刚刚蛋下去炒，我发现你把那个豆腐泥也放下去炒了。对，把它完全呢炒到熟化。那我们把它炒到熟化的时候呢，这时候呢要开始把它降温一下，把它完全的拿起来，对，放在我们的这一个调理盆里面。放在调理盆里面之后呢，我刚刚在炒的同时啊，有放什么？有放这个意大利综合香料跟一点点的这一个起司粉下去。好，接下来呢，打开这面包。好了。面包让各位看一下这面包打开，咖喱做那么的松软。这那么的松软 ，Q 弹松软那接下来呢，我们把豆苗的部分呢，就还是有一点生菜，对，有一点生菜啦，纤维啊，对。把它放进去之后呢，那个面包太小了啦，我们的料它贼了。一口这样子，一口面包，一口这样料，其实这样非常非常棒啊，非常饱足感啊。我觉得面包好小。对，这样子要用很久对，所以呢，在家里头也可以做这样的早餐，这道完成喽。推荐这道元气早餐包，
外酥内软的洋葱杂粮包，放入鲑鱼燕麦炒蛋，一口咬下，高纤饱足，还能稳定血压哦。其实大家在买这个衬衫的时候，尤其男生，就会有这个颈围哦，是不是觉得颈围越来越大？难道脖子变粗、脖子硬，或者后面肿一坨的富贵包，都可能跟心血管疾病有关吗？到底哪些是真的，哪一些恐怕是假的？马上回来。除了腰围之外，你知道我们的上半身有个地方有独特的脂肪库，它呢可以当做心血管疾病风险的参考指标，甚至呢，有一些医学检查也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是围脖啊，没有啦，颈围，脖子，对不对？就是我们的脖子的这个围，就是我们的颈围就对了哈。其实应该是说，在美国，我们应该讲不止美国啊，全世界很多医生他很喜欢做研究。那我们来看这一篇研究报道，它是美国的临床内分泌学跟代谢，它就有指出，它是研究出300多位哈，集中起来血压3000多位，对，3000多，对不起，3000多位的这个病人呢来做一个研究啊。从血压、血脂跟血糖，还真的找出了共同性的关系哦。也就是说，发现这个颈围哦，就颈部这个的长度啊越大，你心血管的疾病就越高哦。那你这个危险因子一旦越高，不管是10年后啊再检查还是高危险群，哇，这下就紧张了。那到底要多少才是正常呢？那增加了多少才会有影响呢？一般来讲，它是说大概增加了0.3 mm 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说，好像会对你的高密度的胆固醇啊会有降低的作用。好的那降了多少？男的，就是所谓的高密度，就是好的胆固醇，男生会降0.12，女生会降0.15。那在血糖方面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也就是说，当你增加了0.3 mm 的时候呢，就会发现男性他的血糖也会上升到0.17，女生会上升到0.12。那这个又代表什么呢？就告诉你说，脖子越粗大哈，我们说脸红脖子粗，脖子越粗大，你就是高危险群哦。那我怎么去知道多少是多少啊，才比较安全？也不是说一定是安全，但是它是一个参考数字。男生大概40，因为40胜于雄辩啊，不是啦，男生是40，女生是35。那我们以这样的来去测量。那假如你觉得你的怎么越来越紧哦啊，那个围巾啊怎么围脖一直围不起来，越来越薄，越来越拉了，那就可能你已经是这个高危险群的因子。好，那重点了，因为像腰围我们教大家量过嘛，那脖围这里到底该怎么量呢？对，首先呢要怎么量？要用尺量。来，我们先请这个最帅的模特儿来一下哈。那因为他是男生，我们先讲一下，经过他的同意，我要拨他一下的领口啊，因为我们是要让大家看到这个怎么，所以我们先把领口翻一下。有2个位置哦，第一个位置是在颈后方，你要先找到最突出的那个骨头的地方。那怎么去找呢？我们就请他头低下来，然后呢从上面往下摸到这个颈椎最凸的这个点，最凸这个点。那找到以后呢，我个人习惯是会按压一下，然后我就会把这个直接放在最粗的点上，对，直接就放在最粗的点上面，这样就可以了。那前面呢？那前面呢？我刚刚讲过，对，刚讲过哈，量的时候一定是肩膀要放松，两眼平视，好，两眼平视，肩膀放松，手下垂，这是最标准。但是我找不到喉结啊，所以要找之前，请他先抬头，然后往下摸一下，这个经过他同意的哦。喉结啊，不要说以为女生怎么有喉结，女生也有，只是男生比较凸哈。那这个喉结，那我一样哈，就找到这个喉结。那是在喉结的下方。那喉结之后，刚好这个比较粗的话，它的上缘是喉结，喉结下，喉结下。那我就习惯，就是我个人习惯是这样顶住它，然后这个点掉，然后再围到前面来。OK， 吴医师，你要不要巴结我啊？没有，好，很好，恭喜他的在安全范围哈，刚好在38好，不错，他说其实是40，但是他说38就38哈，好，在40跟他讲的38之间哈，那这样是算安全的。那女生呢？我们大概就35，对，男生40公分以下，女生35公分以下。好，我想请教吴医师，这个研究的重点。其实站在我们睡眠医学医师的观点哦，其实脖子粗跟一个病很有关系，大家常听到的睡眠呼吸中止。那睡眠呼吸中止这个病啊，其实它对于高血压、对于代谢都有影响，所以它如果会增加这些
这个血压、血脂肪、血糖的改变，我觉得一点都不奇怪。那这3个高都增加的话，当然它的心血管的风险就会上升。那我们常最担心就是说这些危险因子会让血管硬化嘛。对。那血管硬化我们要怎么看它？好，其实有一个最简单的地方就是我们的颈动脉，因为我们颈动脉非常的表浅，你用一般的超音波很容易就可以侦测它。好，那我们的这个血管这个内颈动脉啊，它的血管内壁啊，内壁我们出生的时候大概是0.3 mm，那我们都随着年纪的增长嘛，就是血管就会逐渐的硬化，那每10年它大概会增加0.1 mm。所以大家想一下啊，都70岁，它是不是增加了0.7 mm？对。那加上原来的0.3 mm， 它其实就是1个 mm。70岁以下应该要小于1个 mm。是的，所以这如果说它是在1左右，70岁在1左右，那是正常的一个血管硬化的一种表现。是。但如果说你很快的就超过，或还不到这个年纪，它就超过可能1.2、1.5，那代表说它血管硬化已经变得跑得比较前面，就是进展的比较快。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要注意，就是血管狭窄的问题。那我们颈动脉也可以去做超音波去看，说它到底有多少的狭窄。那我们目前认为说50以下它算轻度狭窄，50到70它叫中度狭窄。那70到80其实它算严重狭窄。那这个到底有什么样的临床上面的意义？都50以下，其实我们基本上追踪控制危险因子。是。那如果说你今天是50到70，但你已经有中风或什么暂时性脑缺血这种缺血性的变化，其实你这个血管建议还是要做治疗。那你完全没有任何临床上面的症状，也没有中风过，但是你的血管严重的狭窄已经到70、80了。即使你没有这些症状，还是建议要做处理。好，可是照颈动脉超音波是去检查嘛？那我们今天讲这个颈围的部分，你们自己呢？自己本身是不是也是那个领子越买越宽，越买越大？没有错，这是老男人的痛。我们这个每次去买这个衬衫的时候，我跟他说我是36。结果每次穿上去都没办法呼吸，因为扣不起来。对，就发现每一年那个数字都会往上增加，所以这真的是非常的恐怖这样子。OK， 好，还有颈动脉，因为这是我们的动脉嘛，所以像丁医师是不会让人家按的，对不对？对，因为其实颈动脉像刚刚吴医师所讲，那它上面会变厚，对不对？那有一些斑块啊那些东西。那当我们在做按摩的时候其实我们碰过很多，我们去泰国就喜欢去做按摩，对不对？那这边按那边按，最重要后面就会做一个很大的动作，尤其是头，脖子。那脖子的话，后面按一按，我们还有脊椎外面可以保护，可是前面这个就是颈动脉，大家可以摸摸看。你可以摸摸看，你可以摸到那个你的动脉会跳，没有跳就糟糕，没有跳很麻烦。没有跳是没摸到，好不好？不要紧张。没有，这个我们在急救的时候其实就是这样摸，就是摸这里。看电影也是这样摸。对，摸了之后，如果说在这个地方，如果你平常常去按摩，那你把斑块等于是把它移动，运气好你没有移动。但是呢，它就变得越来越粗，是，然后你反而更容易产生中风。那运气不好，就当场怎么样，把斑块给弄下来之后就塞住了，直接塞到脑子里面去，然后直接中风。好，所以我们说这个颈部的危险三角两边大家千万不要给别人按太危险了。自己也不要按，自己也不要按，都不要乱摸。对。好，那吴医师除了说脖子就是比较粗，那脖子硬，刚刚吴医师一开始有讲尤其是脑动脉瘤，那个脖子是硬的，而且是弯不下来。以中医来看，脖子硬，或者有人说富贵包，真的是跟心血管有关吗？一般如果说脖子硬的话，我大半会叫病人去检查，一个就是血压，一个叫血脂肪。那如果很紧的话，长期的话，一检查有的话，就是还是要这样处理。如果没有的话，当天的话，比如说他长期的富贵包，我观察其实反而跟比如说他吃类固醇，还有是他姿势不正确，所以他有没有打电脑这样子？对，他久了就会凸一颗起来，所以跟姿势比较有关。以前的人挑扁担。有没有？所以我觉得富贵包应该改成那个叫劳力劳心包，比较合适。劳力包一点都不富贵。对，那个真的不富贵。你看他这样一直打电脑所以在肿起来。那如果说以针灸来讲，如果是刚开始酸痛，以前没有酸痛如果现在酸痛，那针灸马上可以缓解，而且他会回去就会很好睡觉。那一般我们教病人做一个，就是说我们强化这边肌肉的力量。其实当我们在强化肌肉的时候，血管也会强化，血管的那个宽度还有弹性也会变好。所以比如说我头往这边，手往这边推，
而且在推的时候呢，你这边脖子其实在用力当中，它在训练这边的脖子，然后你往这边头往这边推的时候，你这样子推，这边就紧紧的，对。对，然后你看电视的时候，你就一直做这些动作。哦，让颈部的肌肉有运动到，对，张力变大。而且张力变大的时候呢，其实你还可以帮助眼睛旋转。好，我现在推，对不对？然后慢慢的眼睛这样子，然后眼睛旋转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其实你的颈部的肌肉在活动。然后而且这样子啊，不但强化肌肉，预防这个关节的受伤，还有颈椎的压迫，还有帮助血管的弹性。另外一个，当血液可以供应到大脑的时候，而且眼睛的旋转，最近的研究也发现可以预防老年痴呆。所以大家有空每天都在一边看电视的时候，一边就学着我这样子。所以不是头挺，而是在做运动，对不对？推的时候呢，就是让另一边的颈部用力，也不要用力到就是头都歪掉，就是稍微用力，然后眼睛也可以跟着转。其实大家试试看哦，应该会觉得好像眼睛比较亮，而且神清气爽，难怪说可以预防失智，让我们的大脑氧气更足。广告之后来看，这道也很厉害哦，叫做七仙菇羹汤，可以清除我们血管里面的废物哦。马上回来。雷师傅，为什么我们保护心血管不是七仙女，而是七仙菇嘞？因为我用7种菇类啦。那其实这道菜说实在就是一个素食的羹汤，只不过说我有加一点那个肉，我用里脊肉、瘦肉呢下去做这道菜。那7种菇是哪7种？那这样子美白菇、红喜菇，然后杏鲍菇、金针菇、干香菇、白木耳、黑木耳。哦，7种就对了。七仙菇这种七仙菇羹汤现在做一样很简单首先呢，我们在锅子的部分呢稍微预热一下。那这时候呢，我们先把这个芝麻油的部分呢先放进去。放进去之后呢，开始开中大火的部分那这时候我们先把这个瘦肉的部分，就是瘦的里脊肉丝呢，先放到锅内呢去给它做一个拌炒。对，去把它拌炒。炒到呢，完全把它炒开炒到呢那个肉的香味呢完全出来因为其实呢，我们这个菇类的部分呢是蛮吸油的，所以我们在炒，吸油，对，它吸油，所以我们在这一个在选用这个油的部分呢，尽量就用好一点的油，香味的油你不然呢避免炒出来之后煮羹汤之后呢油辣辣，太油了。对，我们把它炒到呢炒到像我们这样子。稍微有一点变色之后呢，再把这个干香菇先放越香的越早放越香的越早放。所以我们先把干香菇呢放进去呢，一样在锅子里面呢就给它炒香。好，我们把干香菇放进去之后呢，炒出来会有什么味道？你知道吗？香菇味。就有一点像我们在吃那个油饭的味道啦，又有肉又有。对，好，一样的把它拌炒。好，那第二个呢，来我再烤一下凯云来，我们要炒杏鲍菇来，我跟各位讲都不是菇类都不是菇。对，先炒胡椒。炒胡椒胡椒先把它放下去炒。为什么？要把胡椒炒香炒香这个羹汤呢做起来，其实羹汤不是说你随便把它全部东西都把它放进去之后，再把它勾个芡就羹汤所以我们要让这个口感呢跟味道层次分明所以我们把这一个呢香菇跟这个胡椒呢放下去呢，炒到香味四溢。师傅，像很多人家里头是胡椒盐，那你这边是只能炒胡椒，还是有人是胡椒盐，他就干脆胡椒盐下去炒？对。好，来，我跟各位讲其实胡椒盐不是只有单只有盐跟胡椒而已，它里面可能还有加一些中药的一些中药粉，或甚至有人会加味精。所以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呢，其实呢，我就觉得纯粹一点用胡椒对味道更单一会更好了，好不好？我们现在接下来呢，对美白菇，然后把红喜菇，还有我们的杏鲍菇，最难炒的4菇进去了5菇进去了，5菇了，4菇啦，4菇对，4菇4菇放进去了，对，4菇放进去了，好 ，OK， 把它放进去呢。一样就给它做一个拌炒。好，那我发现呢，雷师傅他这边的汤，因为这个是药膳汤，对，他有用了中药包好，那中药包里面的药材基本上是无医师开的，这里头到底有什么？那对我们的心血管有什么好处？这里面是当归、川穹、老姜、红花，那我们会加黑木当料理用。我们讲说这个中医的五宝，
其实它最主要是活血的作用啦哈。那活血本身又有里面的红花，它可以有帮助血管的弹性，还有血液循环。那另外呢，就是说我们在女孩子月经来的时候，因为它有很强的活血的作用，所以女孩子月经来的时候不要吃太大量。那如果你有吃抗凝血剂的这个人呢，你一定要跟医师商量一下它的量，不要吃太多，不然会造成一些出血的一些机会。好，主要是红花吗？还是哪一些？其实它里面都有活血，对，哦所以我们黑木耳其实月经来的时候，女孩子也不要吃太多的黑木耳。哦，真的呀？哎，对对。OK。好，我现在呢把七仙菇都放进去了，然后呢我稍微呢放了一点那个红萝卜下去给它化妆一下，好不好？给它让它仙菇也是要化妆，七仙菇要化妆，要先化一下，一样呢把它炒到呢菇的香味呢完全出来，而且呢让这菇的这个里面的这个水分呢慢慢的渗透出来。那这时候呢，来重点来了哦，我们在炒这个羹汤类的东西哦，不要把它炒香之后呢，汤汁的部分呢一次到位，分层次加。就不能一次全部加，为什么？先放一点下去之后呢，先把所有的这个菇类的鲜味呢，先把它提出来，用少少的这个高汤呢，先把菇类的汤汁、香味，还有就是用它的水分子的力量去把它焖熟。焖熟呢，因为其实呢，我们把它这样子翻起来之后，其实你等一下喝这个羹汤哦，会很滑。会很滑，因为菇也都滑滑的。对，好，那我们现在呢，把盐巴的部分呢放进去。撒盐巴的时候姿势一定要帅哈，所以我们把它放进去。对。你是有人拍啊？对，好，把它放进去之后呢，一样呢，在锅子里面呢就给它做一个拌炒。那第二个呢，再继续呢慢慢加。大概通常你这样加会加个几？加3次。对，加3次。加3次之后呢，我们一样呢，继续呢边加的时候呢边搅拌，让我们这个所有的这个菇类的部分呢，完全呢是综合在一起，而且呢不要让它这边东一块西一块的感觉。好，一样呢就给它做一个拌炒。好，接下来呢最后一次，最后一次加。好，因为是羹汤嘛，所以那个汤还是要多。是，把它再放一点进去。好，放一点进去之后呢，这时候呢先盖起锅盖呢，就给它焖煮一下。哇！我们现在呢，把地瓜粉水放进去，对，要边搅拌，对，边搅拌。最后呢，这个雷神还特别把青江菜切成这个样子，对，最后我们再加上青江菜，这一道就完成了。试试这道七仙菇羹汤，养护血管的药膳汤，加入多种菇类和黑木耳，汤头滑顺，热来一碗，帮血管大扫除哦。如果你平常没有加药膳的话，希望说可以让血压比较稳定啦，或者有三高的问题，跟医师讨论之后没状况，就可以加入红花、当归、川穹跟黑木耳是食材啦，对，然后还有加一点老姜，所以味道就会蛮棒的。对，所以这加入这些川穹之后的，跟一般的口味有什么不一样？其实我们这样讲哈，素食的羹汤类呢，很喜欢用当归的那个味道，它只是说加一点川穹，加一点红花、老姜，让味道的部分呢更多元，对，更提升。好，所以这道大家可以学起来，让全家人吃的血管更健康喽。那么我们就下次见，希望大家都心血管保护得很好，拜拜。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